微保轻松管理私域流量，让工作更简单。同步群聊，一群主讲，多群同步，轻松传达您的信息。添加任务，选择目标群，选择群对象，确认添加。主讲对象只能是一个群主讲，主讲人只能设置最多2个。修改同步群。发送设置，这里有立即开始、手动开始和预约开始3个选项。如果你想开始，这里点手动开始的按钮，立刻马上开始任务。同步群聊转发的时间间隔设置，建议使用推荐制。开始转发的内容会显示在这个区域。如果您转发结束，按结束键。结束提示可以是结束并保存，或者直接结束。结束并保存。保存。在历史记录里面可以看到群转发的记录。这里可以直接转发，或者修改之后进行转发。